Defeat。 咦，汉堡，你也太菜了吧，让我来。奶糖，你小心点哦。小心什么啊？哎，这里怎么那么像电脑里的场景？哈哈，没错，奶糖，这里是神器宝库，你需要集齐所有的神器才能回到现实世界。集齐所有的神器，这里有昊天锤、金箍棒、魔刀天刃，这三把好像都是绝世神器呀、啊。男左女右，那我就先从魔刀天刃开始跑吧。前面这个跑酷也太简单了吧，这不是有手就行。妈呀，好险好险，差点就打脸了。下面是二段跳，看我一遍过。可恶，竟然是原地二段跳。不过这边想拦到我，我们按住潜行键往后走，再用二段跳就能轻松上去。下一关是跳上框，这不是有手就行。好吧，我没有手。最后一关是旋转楼梯，这里我们需要按住潜行一个一个移动上去。魔刀千刃，我来了。只攻不防，天下无双，这就是魔刀千刃吗？这也太帅了吧。接着去拿第二把神器金箍棒，这前面的关卡跟魔刀一样，根本没什么难度。前面那句话当我没说。后面是爬藤蔓，可比魔刀千刃的二段跳要简单很多。然后是跳窗户，就我这技术根本不需要，直接跳这怎么关不掉呀？这个不是我想开的，我奶糖大神是那种需要耍赖的人吗？是，才不是。最后一关也是旋转方块，我们只要按住潜行键就根本不会掉下去。哦耶，金箍棒也成功到手。拿到金箍棒的那一刻，全身都冒着红色的气息，这也太帅了吧。就剩下昊天锤呢，昊天锤。哎，这前面的关卡也太简单了吧，这估计连新手都能过。下一关是爬楼梯，根本没有难度。接着是开关，这里直接走过去就好了，千万不能跳。哎，最后的旋转跑酷怎么还有楼梯呀？这作者也太良心了吧。呵呵，昊天锤也成功到手。三种神器好像威力都一样，每把神器都有自己的特殊技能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这三把神器里面谁最厉害呀？